众人纷纷开始叫价，7000万、8000万、9000万1亿。叫到这个价格上，一些寻常的超神势力已经骂骂咧咧地退出了竞价中。毕竟1亿枚神器丹可不是小数目，这已经是远远超越了一些超神势力一年利润巅峰收入。当然，这1亿的出价乃是5大神阁之一的武神阁，看来也是势在必得呀。萧炎望着吴雪那坚毅起来的目光，心里也是给他捏了一把冷汗。虽然说武神阁底蕴很强大，但是这一次来的可是还有超越超神势力的超神巅峰势力，所以这道灵诀不会以1亿的价格被顺利拍下，肯定还会有更高的竞价。你们武神阁需要，我杀神阁也需要，1亿1000万。最强5大超神势力之一的杀神阁也是陆续出价。对于道灵的诱惑，这些最强的超神势力可都是势在必得的，所以少不了相互竞争。随后，雷神阁、御神阁等人纷纷加入其中加，冷声道：1亿2000万、1亿3000万、1亿5000万万、2亿。面对着这些神阁的不断加价，2亿神器丹从灵神阁那位竞价人手中出了如此的高价，俨然一副势在必得的模样。在价格停留在2亿的时候，其他4大神阁的神斩脸上也是微微抽搐了一下。虽然2亿对他们来说也是出得起，可是这灵神阁可是算是5大神阁之首，这次怕也是有备而来，想要夺得这些东西还真的不容易了。你们4大神阁还是不要出价了，比财力我们灵神阁也很雄厚的。此时灵神阁的一位神斩目光扫过4大神阁的那几道身影上，声音淡淡的道：这灵神阁好像来势汹汹啊。萧炎同样将目光投望过去，一旁的吴雪看不出任何情绪的表情，示意自己这边的人再次出价2亿2000万。这么高价还出，不愧是最强的超神势力，各个底蕴雄厚无比。萧炎心中震撼道。随着武神阁这边的出价，再一次点燃了广场中那火热的气氛。5大神阁之间的争夺，台上那玲玲美丽的笑容又是诱人了几分。3亿。此时在激烈的竞价了好一会儿后，灵神阁的那位神斩眼睛略微泛着红丝，在沉默了片刻之后，孤注一掷的冷喝道：什么3亿？出乎了所有人的意料，这3亿就算是他们5大神阁都是不小的数目了。众人直接是有些傻眼了，这就是有钱人的世界吗？出价简直就是洒洒水一般，这样的数目就算是其他4大神阁都有些力不从心了。他们今日上限也就是3亿枚神器丹，然而这灵神阁直接一口价叫到了上限。然而灵神阁已经自己必得时，又一道自信满满的声音传出：灵神阁不愧是5大神阁之首，有气魄。但是我天机岛对于道灵之物也是非常感兴趣，所以我们出价3亿5000万。这数目直接让的灵神阁都有些承受不住了。这天机岛可以说其底蕴要比他们5大神阁都要强大一些，所以同样是一口价叫到了灵神阁的上限。该死！一道谩骂声自灵神阁神斩的嘴中低喃了一声，但是他们也没有折，毕竟对方的背景的确要比自己更强大一些。3亿8000万。这时与天机岛实力相差不大的也开始激烈的竞争起来，乃是乾坤岛。这2大超神势力可是无限接近超神巅峰势力的行列，所以其底蕴都会比5大神阁要高上一些。然而萧炎的目光则是微微一瞥，便是在乾坤岛那群人中看到了熟悉的身影。那道身影便是此前与自己一起进入神灵城的卞娜。原来他是乾坤岛的人，萧炎也知晓了卞娜的身份。但是不管是乾坤岛还是天机岛，今日都不是他们的主场，因为真正的主场秀乃是来自东西南北洲的4大超神巅峰势力：神罗殿、天罗殿、圣花殿、阴阳殿。这4大殿乃是仅次于中神州的那4大顶尖势力的恐怖存在，但论起真正的底蕴，这4大殿会是更加的悠久，而且在4大殿之中都有着天赋极其强大的神蛟，他们的实力更是无比的可怕，所以也正在准备为日后冲击天位神之上的神境做准备。而那万界圣子争夺战就是他们突破天位桎梏的机缘，能够获得道灵的话，日后将会更加的有机会提高成为万界圣子的几率，甚至还可以提前领悟对大咒道义的奥妙。只有这样，在接受大道机缘路的时候，突破天位桎梏才会更加的容易一些。这就是对于这些神蛟的一次真正的蜕变。如果失去这样一次的机会，那么日后想要突破天位桎梏就会非常的困难，甚至几率都是极其之低。4亿。这时候4大殿之一的天罗殿开始率先出价，而且直接喊出4亿的高价。这数目对于5大神阁来说都是一笔巨大的财力了，但是对于底蕴悠久的超神巅峰势力来说，也只是眼睛一眨的事情。4亿2000万。4亿5000万。随着圣花殿的出价，阴阳殿则是直接跟上，并且双方的神斩都是彼此淡淡的看了一眼。5亿。就在圣花殿和阴阳殿竞价的时候，天罗殿再一次的出价了。然后也就是出价后，天罗殿的神斩则是将目光扫在了他们的身上，那眼神非常的冷厉，仿佛就是在告诉他们，这最后竞拍之物是属于他们天罗殿。那些家伙出手还真是大方啊，5亿在他们的嘴里都是轻轻松松拿出来的。吴雪也不是说非要竞拍到那个道灵，其实这一次出来的时候就已经知道这道灵他们是抢不到的，但是他们也不愿意就这样不去争夺，或许去试了才知道
最后究竟是花落谁家。那些超神巅峰势力的存在，实力和财力背景都是无比的庞大，你们几大神阁怕是都要弃权了。也不是萧炎没有自信，只是说这最后一轮的竞价已经完全没有必要去出价了，这东西肯定会是被4大超神巅峰势力中的某一店获得。很快在这些超神巅峰势力的激烈竞价下，价格也是来到了7亿。这道灵我们天罗殿要定了，7亿2千万。哼，各凭实力，7亿5千万，7亿8千万。望着圣花殿和阴阳殿那紧跟不舍的出价，天罗殿这边的神斩也是咬牙切齿起来，眼神恶狠狠地盯着对方，心里却是呢喃了起来。这次我们的最大出价是10亿，还得接着跟8亿。台上的玲玲笑眯眯地看了看天罗殿以及圣花殿、阴阳殿和一直没有出过价的神罗殿之人一眼，最终才带着他那磁性的声音缓缓响起：8亿，天罗殿出价8亿，还有谁比8亿更高出价的？这道灵就归谁莫属了。圣花殿的几位女性神斩看了看彼此一眼，虽然是神斩级别，可她们的外表看过去没有一道皱纹，反而更像是散发出成熟韵味的中年女子，而且每一位的长相都是堪称是绝美。8亿5千万。随着圣花殿的出价，玲玲的目光也是灼热起来，这越到后面的竞价还真是跨度大啊。圣花殿出价8亿5千万，还有谁出价更高？说着，玲玲的目光便是看向了天罗殿、阴阳殿以及神罗殿的3大方位。只见阴阳殿率先出价，以9亿枚神器丹出价，如此的高价，顿时让在场的所有人都震惊无比。这样的数目，早已经是超越了那些寻常超神势力的数年利润收入了。10亿。这时，天罗殿直接喊出自己的最大底价，直接爆出了10亿枚神器丹，脸上也是决然冷厉。没想到这最后还是要以10亿枚神器丹结束。天罗殿出价10亿，真是大手笔呀！那么还有谁能够出价更高的？只要高过10亿，就能够获得此物。玲玲的目光则是紧紧地投射在了一直未曾出过价的神罗殿那几位神斩身上。神罗殿的几位神斩，个个实力非凡，而且他们的气息更是带着一种特别的力量，而那便是北周的独特力量——周星意志。周星意志可以理解为北周天地的所有能量体，而这些神斩都具备这样的力量，果真是不同凡响。看来这神罗殿似乎非常强大。12亿。广场上这些人一听到这样的高价时，每个人都是露出震惊不已的表情，他们的目光齐刷刷地朝着一个方位投射而去。那是4大超神巅峰势力之一的神罗殿。不少人开始惊异出声，对于神罗殿的出价，真是直接震撼到了他们的内心。而且传闻神罗殿的那位店主实力更是深不可测，就连其他3大巅峰店主都对其有着一丝忌惮。但是也只是忌惮，唯一让全场一亮的还是神罗殿的那几位神斩竟然都拥有着周星意志。拥有周星意志的，一般只有店主方才能够做到，可神罗殿的这些神斩都做到了，那底蕴可当真恐怖至极啊！原本气势汹汹、自信满满的天罗殿，此刻也是咬紧牙关，紧捏自己的拳手，微微一颤，心中早已经愤怒无比。坐在首位的神斩低沉道：“神罗殿，你们是真的要和我们天罗殿作对吗？哈哈哈，什么话呢？我们都是各凭本事竞价，你们也是对吧？”说话间，神罗殿的那位神斩则是看了看圣花殿和阴阳殿，而后者也是没有做出回应，只是静静地看着神罗殿这边。不过他们没有回答，实则却已经回答了，因为他们不否认。好了，你们天罗殿真的有本事，那就加价吧，反正这道心我们神罗殿是拿定了。语气非常的坚定，并且还隐隐地散发出那极其可怕的周星意志，就仿佛被整个北周天地的能量体压制了一般。天罗殿也只好放弃，毕竟对方的神器丹应该还有更高的竞价，12亿并不是最高点，他们如果再出价，对方肯定还会出价。最终这道灵依旧会是在神罗殿的手中。高台上的玲玲看着其他3大巅峰势力并没有出价，则是微笑地看着全场，然后甜美地开口轻柔道：12亿1次，12亿2次，12亿3次，成交！恭喜神罗殿最终拍下今日最后一件宝物道灵。随着竞拍的落幕，不少人也是失望地离开了此地。原本他们还想捡点漏，结果还什么都没有得到。不过想来也正常，道灵的确是价高的者，并且还有着极其强大的底蕴实力。看着逐渐散去的这些人，萧炎则是深吸了一口气，自己还拍到了一样神迹，而吴雪他们则是没有任何的收获。此时萧炎有些不好意思起来，或许是吴雪看穿了萧炎的心思，然后在他那平淡无比的脸上露出一抹淡淡的笑容道：“萧炎弟弟，恭喜你了，不过我们没有拍到也是意料之中。接下来你准备去哪里？”吴雪接着问道：“神奇联盟。”萧炎简单的4字一出，令得吴雪神色微微一变。什么？你要去神奇联盟？你不知道那是什么地方吗？那可不是随随便便就能够进去的地方。知道，不过我有一件必须要去做的事情。萧炎双眼散发出一股炙热火芒，那是萧炎体内的几道神火。一想起自己的那2位兄弟，就非常的为其担心。原本萧炎还想再提升一些实力去营救他们2人，这几日留在他们身上的焚神之力好像开始减弱很多。萧炎知晓，
灵动和牧尘现在在神器联盟中肯定是凶多吉少，必须要抓紧时间。很多超神势力之人都想加入神奇联盟，获得更多的神之资源，为自己所在的势力提升实力和底蕴。你进去也是为了提升实力。吴雪讲起神器联盟时，的确能够看出神器联盟在第一等级世界中的影响力是巨大的，不然也不会让无数神势力以及超神势力都想加入其中。不过，想要加入神器联盟并非轻松，都需要进行精锐的筛选，最后被筛选出的精英才有资格加入神器联盟的一员。当然，神器联盟虽然厉害，也羡慕其中那庞大无比的神之资源，可是作为最强的5大超神势力，有着属于自己的一份野心，他们努力拼出来的实力底蕴，可不能就因为想要更多的神之资源，就此成为别人的。所以他们还在追求更多的力量，也不断的在变强。只不过这个方式不通过神器联盟，不是为了救人。萧炎神色也是变得无比的认真，平常都是萧炎一直都是洒脱的样子，很难见到他会如此认真。想必在神器联盟中，他要救的人对他肯定是非常重要之人。既然是萧炎的重要之人，吴雪肯定会全力帮助萧炎，当即说道：那你要不先和我一起回武神阁吧，或许我爹有方法让你进去神奇联盟。萧炎点点头也没有拒绝，本来自己来诸神万界第一站就是要先去一趟武神阁的，毕竟至少人家也是最强5大超神势力之一，底蕴实力根本毋庸置疑，而且要前往神奇联盟中，没有他们的帮助，自己也根本进不去。萧炎也非常想见识见识，这在第一等级世界中巨无霸究竟是多么的厉害。看到萧炎爽快地答应下来，吴雪的笑容都变得更加的甜美了。也不知道为什么，自己被那么多男人追都拒绝了，唯独眼前的这位黑袍男子却是给他一种特别的感觉。接下来，萧炎便是跟着武神阁的神斩吴雪他们去往诸神万界所准备了。与此同时，在诸神万界的中心某一处空间内，这里无尽的黑暗，不过在天际边有着淡淡的幽紫光散发出来，显得这一处的空间更加的阴森可怕，到处都透露着令人要死去的感觉。然而在这个地方，竟然还是有移动非常快的身影在其中穿梭，天空中高挂着一轮明月，只是这轮明月并不是正常的月亮，更像是一只巨大的眼球，呈现出猩红色。同时这片空间充满着无尽的死气，就犹如地狱一般，让人无法在里面待太久，一旦多待1秒就会被其中的死气冲刷，性命难保。然而现在就在这无尽黑暗的死气空间深处，那里有着无数正在移动的物体，画面拉近一看，竟都是失去生机的尸体。不过这些尸体内散发出非常可怕死气，而且看样子与之前神器联盟的御灵一模一样，个个都是散发出强大的能量。此时这些无数御灵的上空处，一团黑雾悬浮其上，并且只有一双红色的眼睛浮现出来，俯视下方，紧接着传出无比低沉之声。终于搞定那2个强硬的御灵了，前不久还差点给他们逃走，真是没有想到他们的体内竟然还有残留的焚神力量，还真是让人吃惊。看来我们的大计划要加快一些了，接下来你们这些御灵……说话间，那双红色眼睛转了转，下一刻便是爆发出暗红雾气，从那黑雾中不断的喷涌出来，洒落在了下方那无数御灵的身上。哈哈哈，去吧，都去往你们最荣耀的地方了。一道森然的笑意传出，紧接着那些御灵的身体直接爆开，最后化为血雾，使得这一片的空间死气彻底的释放出来，形成了无比庞大的能量体，然后朝着天空中那一轮猩红色的明月暴涌而去。第8批御灵已经顺利完成，再过数月，下一批的御灵应该也即将全部顺利的诞生了，很快就轮到你们2位了，哈哈哈！一声大笑之后，那团黑雾瞬间消失在这片无尽的黑空中。神灵城，在萧炎他们竞拍结束的第2天，武神阁的人已经来到了神通阁的一处后山之巅，在这山峰的上空处，有着一道巨大的阵法，在阵法的中央处，有着一道巨型的黑色虫洞，那直径非常之大，是萧炎所见过的最大虫洞了。而且在这虫洞的边缘处，散发出一道白色的光晕，远远看去就仿佛是日环食一般，无比的震撼人心。甚至可以感觉得出，在这巨型的虫洞内部，有着隐隐所散发出来的神元之气，而且更加的精纯无比。仅仅这样的感受，就已经让自身体内的神元之气有所异动了。如今进入其中，那不是更加的沸腾？诸神万界不愧是第1等级世界之首，同时也是整个大宙的核心世界，所有的神奇几乎都生存在这里。虽然无量神界和万兽神界也是神界，可那2大神界中的资源可没有诸神万界丰富，因为这里有着大宙中最繁华的神州大地，整个诸神万界中的最强最多最精纯的能量也来自于神州，那是所有神奇所向往的修炼之地。如果实力不够，进入神州中的话，那么就会变成弱肉强食的局面。在这繁华资源又无比丰富的神州中，有利也有弊，唯有那些巅峰天位神方才能够在这片神州大地生存着，而那些高阶天位神都只能是神斩级别，或者是克勤神斩级别，而那些巅峰之主无疑都是一名9重天位神巅峰的恐怖存在。9重天位神巅峰的强者只要挥一挥手，整个东西南北洲大地都会一颤，毕竟9重天位神巅峰的力量乃是神界天位中的巅峰，所以他们才能够成为超神巅峰势力之主，坐镇一方之地。不过萧炎接下来要去的
虽然是诸神万界，但他们可不是前往天海内环的诸神万界中心，而是天海外环的一座超级神之大陆。如果说神州是诸神万界中心的最繁华丰富大地，那么诸神万界的外环，这片超级神之大陆就是最繁华的存在，同时也是外环无数神之大陆之最。这一片超级神之大陆上有着诸多超神势力坐镇，其中最具有代表的便是最强5大超神势力：灵神阁、雷神阁、杀神阁、御神阁以及武神阁。这5大神阁统治着这一片超级神之大陆，是这一片大陆上的霸主级别存在。每一位的神阁之主实力更是达到了7重天位神巅峰，那位灵神阁之主更是有着半步高阶天位神的强大实力，甚至有传言那位灵神阁之主闭关数百年，正在冲击那真正的8重天位神的高阶领域。一旦成功，那么灵神阁将会真正的成为5大神阁之首，一手遮天。诸神万界，我来了！第1等级最强的万界终于能够进入其中了。萧炎心中默念了起来。对于这诸神万界，萧炎还是非常的期待，毕竟在这个诸神群雄的万界中，乃是一个历练，也是新的挑战。想要突破自身的实力，就必须在这浩瀚无尽的诸神万界中进行历练，最后才能脱颖而出，才能站在诸神万界的顶点，俯视万界。萧炎弟弟，准备好了吗？吴雪微微偏头对着萧炎轻声道。闻言，萧炎点点头，然后与吴雪他们几人一同上了超级方舟之上。这一刻终于来了，在萧炎踏上武神阁方舟的那一刻起，萧炎在万界中的惊艳绝伦的精彩故事即将开始。很快，超级方舟便是朝着那巨型的虫洞缓缓驶去，周围的阵法也是散发出无比强大的能量，涌入了那虫洞之中。轰的一声，引得这片天地都疯狂地颤了一下。虫洞外围的那白色光环便是更加的刺眼起来，直接是让那的萧炎、吴雪他们都睁不开眼睛，直至这些刺眼的白色光芒直接将他们彻底的吞噬而尽。眨眼间，刚刚那刺眼的光芒逐渐消失，而那艘超级方舟则是已经消失虫洞前，因为他们此刻已经进入了前往诸神万界的唯一通道中了。这通往万界的巨型通道，每天都有着成千上万艘方舟进入其中，也就造就了神灵城的繁华。所以，除了诸神万界之外，这神灵城是最受欢迎的地方，其中的宝物药材都应有尽有，也算是一个天地聚灵的好地方了。随着神灵城的寻宝集会落幕，其中也有很多超神势力之人都开始陆陆续续的离开神灵城，进入那庞大的日环石虫洞之中。就算如此，神灵城还是有着诸多形形色色的神奇来来往往，因为在这个地方还是有着他们所需的东西。在通往诸神万界的虫洞中，许多的超级方舟也是打道回府，特别是这一次竞拍到手的神罗殿之人，他们可谓是大丰收啊！道灵的获得者，在几年后的万界圣子争夺战中，神罗殿怕会是一个最难对付的对手了。这一次成功夺得道灵，想必殿中的那位绝世神就在不久的将来定会冲击那天位桎梏，踏入更高的神境层次，成为万界圣子，或大道机缘路，以及迎娶那传闻中极其美艳的绝世仙女花仙子。此时，通道中的神罗殿方舟之上，那位神斩面带笑容的喃喃自语道：“显然，他们也早已经为接下来的万界圣子争夺战做准备了。而其他3大超神巅峰势力的方舟上，他们虽没有夺得道灵，但也不会就这样放弃成为万界圣子争夺战的机会。就算他们有道灵又如何？身为第1等级世界中的巅峰势力，那自然也有着强大的底牌。还有5年的时间，就开始万界圣子争夺战了。先要突破天位桎梏，这也是唯一的机会。在诸神顽疾之中，已经有着许许多多的超神势力，以及隐秘很久的超神势力，都纷纷在暗地里做好了准备，迎接那一天的到来。萧炎从吴雪的口中经过了一些了解后，他们抵达超级神之大陆还需要半个月的时间。毕竟诸神万界的面积无比的浩瀚，比起无量神界和万兽神界不知道大了多少倍。就算有着虫洞，也需要花上半个月的时间，这就足以证明了诸神万界的浩瀚广阔无边，同时也让萧炎稍稍对这个陌生的万界有了最基础的认识。诸神万界中有着数不胜数的神之大陆，外环的超级神之大陆只有一个，也就是5大神阁所在的大陆，也是最繁华的神之大陆。里面的资源比起寻常的神之大陆不知道要丰富多少倍，半个月的时间也是悄然而过。萧炎他们乘坐超级方舟也是来到了虫洞的尽头，而此时他们的周边只有他们这一艘方舟，其余的方舟好像都已经消失不见了。这个通道可以随意设立一个空间节点，只要节点提前设置好，我们就能够直达这个地方，不然的话半个月的时间可到不了超级神之大陆哦。望着已经快要抵达目的的尽头，吴雪也是伸了一个懒腰，对着面前的萧炎轻声道。这也让萧炎见识到了诸神万界的确非常之大，这就是大宙中最浩瀚无尽的万界了吧。超级方舟在虫洞穿梭的速度非常之快，只不过在这个通道中并没有所谓的空间风暴或者是空间乱流之类的，这就比其他神界的通道好上很多。同时这里面的神渊之气也让的萧炎在这半个月的时间里有着隐隐的提升迹象，当然想要突破他还是非常遥远。5重天位神巅峰虽然与6重天位神只有一步之遥，可就是这样，他们2者之间的差距却是难以想象的大。
数分钟过后，超级方舟直接对着空间的尽头使出，刺眼的光芒再一次的将他们彻底的笼罩而下。萧炎的视线根本看不清四周任何东西。片刻之后，随着刺眼光芒的消散，映入萧炎眼前的却是一个全新的广袤天地。天空呈现淡紫色，与平常所见的蓝色天空有着不一样。而这里的天空是淡紫色，其原因就是因为这片天地中有着精纯无比的神元之气在流淌，然后在太阳光的照射下，使得天空就变成了淡紫色，可谓是让这新的世界中充满着一丝神秘气息。而且天际上还漂浮着许许多多的山峰，它们连绵不绝，形成了一个独立的世界一般。在它们的下方才是超级神之大陆的震撼面貌。萧炎微微俯视而下，只见一道巨大的山河呈现出梦境般的场景，让人看了就是在梦中一般。多处山峰之上落下万丈之高的溪水，周围绵密的森林散发出生生不息的气息，到处都是充满看着无比浓郁精纯的神元之气。这就是来自大咒9界中最高等的诸神万界，也是大咒的核心超大世界。这也就是为什么诸神万界能够成为3大神界之首的原因之一。这一方万界的丰厚资源，就算来再多的神奇进入，都不会消耗殆尽，因为这诸神万界就是神元之气的发源地。